迪士摩 J555是迪士摩旗下主打超高性价比的机械键盘产品，采用经典的悬浮式按键外加金属材质上盖，按键标准的104键布局，搭配 ABS 双色注塑键帽，触感细腻干爽，字符永不磨损。配备的多彩 LED 混色灯光拥有9种灯光模式，6级亮度调节。轴体方面，采用凯华旗下的龙华轴体，支持 DIY 自主更换轴体，并拥有游戏级别的全键无冲支持。USB 速率为全速1000赫兹及1毫秒极速响应能力，有键盘内部扎实的线路设计和主控 IC 提供支持。在100元价位，少见的静电 IC 和双面 PC 板的使用，也保证了整体的可靠性。如此高的性价比，在电器性能、整体做工、可玩性等方面，都成就了这款入门级电竞机械键盘，成为不可多得的良品。